这婆婆，小菊这几天天天是咳嗽的，因为怀孕了嘛，也不管吃药，我就给她买点那个雪梨，又好吃，也管缓解咳嗽。我上超市去给她买点。完这买那些梨准备做啥呢？不是咳嗽嘛？回家给他熬个冰糖水，缓解咳嗽。冰糖梨水。多买几个。啊？没吃啥啊？这不买了梨了吗？这还剩20多啊？我买了鸡蛋。现在鸡蛋4.08，4.08，4.08，4.08分。这个3块多。我再买几个鸡蛋，回家做鸡蛋羹和运葫芦。吃肉都不想吃真的。鸡蛋有高蛋白啊。鸡蛋营养也高。买那些梨呀？刚开始我看这个雪梨不好，我没买，我又买这个梨。我一想我的这个梨不是俺这个不止壳啊。我也不知道啥梨都买的。应该是雪梨好。我反正咱说的是那个冰糖雪梨。雪梨好。这个雪梨长多粗。都看着它有点粗，我没想中。我前几天买那个给人一个那个梨水也是这样的。看着不好看，我的这个怪好看，买这个。冰糖先冲洗。看你激动的，雪梨啊！咱让雪梨给它冲洗干净。洗干净的雪梨，咱要皮给它去掉。这个雪梨咱给它切成大块。切好这梨块，放到锅里。再放几块冰糖，先放少了再加点，它甜。再放点清水。盖上盖子。下面先做个鸡蛋羹，咱要这个打2个鸡蛋搁到碗里。先让鸡蛋液打碎。咱还弄鸡蛋糕，整张鸡蛋糕啊！我不吃鸡蛋糕。你吃完你半身的吃个鸡蛋糕，它有一点营养。半身的吃个鸡蛋糕。咱妈刚才我说的，咋还咳嗽啊？它只能慢慢的好。它正也不用吃药，多喝水，淡盐水，然后白萝卜水，我炖梨水，我感觉它甜嘛，少放点冰糖。咱妈说的这个鸡蛋羹的话，它比较嫩，比较滑，再加点香油，到时候做好之后，可以起到一个润喉的作用。是的。对。放一点点盐。有人之前没吃鸡蛋糕了，你小时候吃鸡蛋糕没？小时候。小时候家里有鸡头，请俺前天都吃呢。俺小时候俺上学还吃的，俺妈都给俺炖鸭蛋糕，俺给我的。俺没鸭蛋。只有鸡蛋。哎，走吧，咱这个
兑点咱兑点那个矿泉水。我再加一点盐，少加点。咱给它搅匀。搅好的鸡眼液，咱给它过滤下。妈，咱还得过滤过滤啊。过滤，它蒸出来它嫩。咱热锅放进去，上面扣个盘子，盖上锅盖。这鸡蛋羹蒸好了，咱给它取出来。先把盘子拿掉。咱给它盛出来。咱剩下的咱给它放在保鲜杯里，要去歇了，想喝是喝嘞。光放那，光放水就可以了。光放水。这里块也好吃。一起吃。搁里面慢慢有味儿。一起吃。冰糖雪梨味儿出来了呀！啊，熬的那味儿。都是你喝人。中咱都管喝。天冷了就是容易感冒咳嗽。咦，多好呀，光滑入净。咱再滴点香油。特别的品质。点香油它不腥哈。哎，对，咸的必须得滴点香油。好像滴点香油还润肺呀。咱再来点小葱花。哎呀，种的。咱自己种的小葱花。尝尝，中不？香油的香，那香，你看，给果冻上。给果冻上。吃点鸡蛋糕。我不吃鸡蛋糕，这比我弄的茶多，我喝点茶。咸没？入口即化。入口即化。你咋都给它划烂了？划烂那个香油可以弄在里面香哈。你看看，多嫩哟。特别嫩，入口即化。入口即化。吃了那再喝点茶。得赶紧好起来，这东西也不管吃药。也不管吃药，这个阶段不管吃药，只能这一点，咱用这个冰上雪梨喝点。没，我喝了淡盐水跟那个白萝卜水的。都说的。也不知道人家那边有没有啥好的食疗方法啊，只能用食疗方法来解决这个问题。是的。那东西反正就是熬点梨水呀。反正有的气候不一样，一个地儿的花也不一样。可以啊。中没？中，不是很甜，梨味很浓。是的，我都说的不要太甜了。巧克力。梨是甜的吧？润肺的。润肺。润肺。菊会止咳，这都是土花花。这梨水可好喝。这都是调理，慢慢成调理了。但是，它不流鼻涕，也不感冒，也不头疼。天猛一冷似的。凉着呢，还是前一段。前来凉着呢。
多喝开水，白开水，可以稀释那个痰液，防止咳嗽。